你刚换了什么？刚换什么？被洗掉了吗？你刚换了什么？哎，不要再换，你有换个哦，好，都被洗掉了，你们。啊，我的绿巨人要去。对，我现在什么都看不到，你知道我的活动摘要有一直在洗耶，气死！平晴安安，晚上好。他们就一直在洗我那个啪啪啪，我的活动摘要全部都是一点小起点，一点小起点，我都看不见你们讲什么话，哭哦，哭耶！这个音效确实是很疗愈，没错，哈哈，哭哦，不要再洗了，气死我了。中风，怎样？有人要玩吗？有人要玩吗？哈，我要崩溃了，真的是哭哎！真看不到聊天室了，还是我应该要把那个关卡，那个叫什么？机器人的感谢关起来，改成100小时一点再啪啪吗？不然你们会一直啪。晚安好啦，今天让你们玩啦，我明天再改，我明天把数字改多。我也觉得那声音很疗愈，我听到那个 YouTube 影片的时候，就把它加到我最爱里面。明天再改，明天再改。超死！我觉得我今天就会一直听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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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啊，你看那个抖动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他最后还换2只手，啪啪啪啪啪。